月光划着小舟，比邻岛映出所有人的要求，等湖水熟透，又才收集决定谁该梦游，决定猫头鹰是否适合清醒着写小说，半梦半醒的山丘，翻过深海继续接近中秋。等月圆的时候，野心的蝙蝠决定举起手，决定在最安静的时候，携手怎样的温柔。